宝宝，妈妈给你讲唐诗。清明，杜牧。清明时节雨纷纷，在清明节这天，下着小雨，淅淅沥沥，路上行人欲断魂。着急回家的叔叔觉得好累呀，借问酒家何处有？叔叔遇到一个放羊的小朋友，他问哪里有可以避雨的小酒馆呀？牧童遥指杏花村。这个好心的小朋友手指前面的杏花村。我们宝宝以后也要热心帮助别人呢。宝宝，我们再来读一次好不好呀？清明时节雨纷纷，路上行人欲断魂。借问酒家何处有？牧童遥指杏花村。宝宝，我们记住了吗？